成熟，作者席慕容，阅读虎吉。童年的梦幻褪色了，不再是只做一只长了翅膀的小精灵，有月亮的晚上，倚在窗前的是渐成修长的双手，将火热的颊贴在石栏上，在古长春藤的阴里有萤火在游。不再写流水账似的日记了，换成了秘密的模糊的字迹，在一页页深蓝浅蓝的泪痕里，有着谁都不知道的语句。